听到一阵微风吹过，重复这段老歌。年轻时在听歌，昏暗的灯光下，红烛点灯，青帐篷。中年时在异乡的小船上，看细雨淅淅沥沥，江水浩淅沥，西风吹拂，一只失去了群落的孤雁哀鸣。如今夕阳西下，3、5个农民扛着农具向村里走去。暮年时两鬓斑白，独自在故乡的草屋里听细雨淅沥沥。人生悲欢离合无情，任由细雨一滴滴落在台阶前，直到天亮。儿童珍宝小村部，想要父老风雨满街落，古老黄州小雨滴。暴风雨的声音越来越大，暴风雨的声音渐渐消失。如果我还年轻，我会逃到乡下，永不回头。我会用城市生活的喧嚣换取田野的宁静，树叶的沙沙声和鸟儿的鸣叫声。但现在，作为一个中老年人，我已经意识到乡村的价值，以及偶尔离开城市的重要性。走送长头家和旗亭酒家佛州，有人劝我早归途，随用情路。因渐渐消失，乡村有一种唤醒灵魂的东西，这种感觉只能用纯净和令人振奋来形容。空气更清新，天空更蓝，风景比任何明信片都更美丽。连绵起伏的山丘、潺潺的小溪、盛开的鲜花和丰富的野生动物，都是必须亲身体验才能充分欣赏的事物。儿童珍宝小村部，想要父老风雨满街落，古老黄河起，小雨醍醐。微风的声音渐渐消失。当我走过田野时，我感到一种平静和满足的感觉涌上心头，日常生活的烦恼和压力似乎消失了，我感到一种清晰和有目标的感觉。